这些是元旦，然后我们又去医院。您有订单，个人。你的脸为什么又红了？刚睡醒。看到我这个炸毛的头发。我这儿也不知道。走，红灯、绿灯。这是啥？不认识。4块2块。今天又去医院，隔一星期去趟医院。又在指啥嘞？又在指绿灯。你坐端，好不好？我这坐端呀。快走快走！湖南海泰提醒您，前往万科金玉华。扶梯。出。马上就到医院了啊！只手抱。看到路上啥都要，见什么要什么。这边是急诊，我们去门诊。又要别人的风筝，妈呀！这，你看电视，你看这，看都不看。来，你也比个耶。乖一点。马上，你要进去吗？他出来。行吧，把衣服拿起来，洗衣服。哦，乖，拿高一点，穿的太多了，你摸你好多汗。我知道了哈。穿多了。多谢。